我是鲁西西，来自古城西安。我是在去年8月份的时候呢，通过我的同学呢，就是了解到这个凯利的产品，也是在8月份的时候呢，开始服用凯利的这个 NMN 和氢气片2款产品，现在服用大概有4个月的时间，对我身体的这个改善呢和帮助特别大。我先来说一下这个氢气片啊，我当时是1天2片，早晚各1片。然后呢，是大概1个星期的时候呢，我就出现了一个就是剧烈的咳嗽，然后是同时还排出大量的痰液，大概咳了有1个月的时间。因为当时我知道，因为我是肺是有问题的，因为我在去年7月份的时候呢，做了一个全面的体检，当时呢 CT 的结果是显现出我的这个右肺叶有这个炎性的锁条隐，当时医生呢就说是我的肺是有一些炎症的，所以当时吃完氢气片呢，我就是就咳嗽了大概1个月的时间，就是在剧烈的排痰，然后之后呢，那个咳嗽这个现象没有了以后呢，我是感觉到就是整个人就是肺部很舒服，因为我是每年冬天的时候呢，会有一段时间，就大概有1个月。大半个月的时间会咳嗽，然后是吃什么药都不太管用，就咳的时间很长，每年冬天都会有这种情况。但是今年呢，冬天，因为吃了氢气片以后呢，我就这个咳嗽的这个老毛病也没有再犯啊。还有就是这个 NMN 我是当时1天3片这样服用的，早上2片，然后呢下午1片。NMN 我服用大概1个星期的时候呢，就是特别爱睡觉，整个人特别爱困，而且是怎么睡都睡不醒。有1个星期是这种情况，过了1个星期以后呢，我整个人就变得特别精神。以前我是中午是必须要最少睡半个小时的。自从服用这个 NMN 以后呢，我是即使晚上睡得再晚，早上起来的再早，然后中午即使不睡觉，然后呢下午也不会犯困，而且整个人精力特别旺盛啊。还有就是我的这个以前有这个手脚冰凉的这个现象，一到冬天呢，这个手和脚就一直是凉凉的，特别冷。然后呢，今年冬天呢，我是手和脚是一直都会出汗，然后整个人呢身体也是也不怕冷。这种情况我想应该就是这个 NMN 和这个氢气片的原因，就是应该是打通了身体的微循环，然后让我感觉整个人呢就是保持着这个手脚这个温暖的这个温度，然后人的精力特别好。还有就是后面我又吃了这个紫檀萁、焕活饮，还有这个还有我们的这个藻蓝蛋白益生菌。因为我一直都有这个便秘啊，就是常年便秘。这个常年便秘特别困扰我，因为以前吃很多产品也是当时解决问题，后面就吃着就没有什么效果了。但是我吃我们这个藻蓝蛋白益生菌呢，就是第2天就出现已经就是出现效果了，就是我这个便秘的情况已经没有了。然后我现在是早上1包，晚上睡觉前1包，基本上没有这个便秘的这个现象了，对我这个改善还是挺大的。我特别开心啊，就是在我这个身体情况很不好的状态下呢，就遇到了凯利这样的产品，然后对我的身体这个调理也是特别好，我也看到了自身的这个我身体的这个好转的一些情况。包括我的家人，我婆婆她是有这个胰腺癌的，因为一直在做化疗，当时做完化疗身体没劲儿，就整个人的状态特别不好，浑身没劲儿，就是躺床上的。然后我就跟她也是服用了这个氢气片1天2片到3片给她服用。我婆婆服用几天以后呢，她就觉得这个人很有精神，而且腿也有劲儿了。当时还问我这个产品是什么东西，为什么喝完以后他能就是他能下地走路了，而且整个人精神状态特别好，就是把他这个化疗后的这种不良反应呢，就是减轻了。所以我就说我们凯利的产品呢，对我的帮助以及对我家人的帮助是特别大的，特别感恩遇到凯利这个产品，我也会坚持服用，把我的身体调理得越来越好。也希望通过我的分享，让我身边的朋友呢也都能知道凯利的产品，也用上凯利的产品。